頭陣嘅咧，先嚟一個大鑼大鼓嘅曲目送俾大家，就係、是《路安州》。咁係講金兵入寇，宋將綠燈因為得唔到朝廷嘅支援，眼見危城不保啦，咁就吩咐妻子抱子逃亡嘅。咁但係佢妻子就覺得唔可以喎、哦，佢就將個兒子托付俾乳娘，送佢離開。咁佢自己就留城助夫守城樓。咁而我哋嘅綠燈將軍咧，佢就話要細保盧安州。好啦，為我哋唱平喉嘅係邱振輝先生，子喉係吳慧明同學。我哋掌聲有請兩位。
可今日比起双梦台尽啊，莫下孤城空啊难，孤话那收啊，问女英言，何堪个虎狼之吻？夫人你及早逃生，将我流落满血脉，望他日成人长进，能把父业继承，白夫人啊！将军啊，此之侯国争荣，日后必成大器。是沙场滴血，但求马甲裹尸，何需要人侍奉呢？但望夫人，你保此为孤，暂在难民当中逃生去吧。明今日我真成流，写作齐心朱迪寇，守成又扎都不敢停留，言尽于是，夫人你快走啊！贤妻保重，勿弄我儿徐良徐吧，拜别了。
手苍巨一班一班血一抱走，扣心中炮弓不拿油，火红红拆空猛矮成蓝金弹，红杀那手人喷佛离天绝，更难以退敌于城楼，英雄官胆林毅上有气，日那后世势力暴露，安州不灭那仇仇，我势不那有，有利剑在手，判断世界系头。吓，夫人，你还未走啊？龙儿已赴托雨娘为妻帐前侍候啊！哎呀，贤妻一心气这转回头。妻情深，惹火手成流。军中伴侣，过了多少个春秋，两相春秋。哎，何止这个性，今宵红流。
兵进啊伐，反添我忧。随狼而狗上城楼，半此时送茶又送酒，计率诸将士坐守城楼。Yeah.
贵妇杀你吗？请将军下手啊！哎，散步的呀！今日清风，我拿在手啊，如何能啊扎我一剃头啊？为何不能下手啊？为妻也知将军之剑只能杀贼，不能杀妻。这个字好一个一字信国，为妻这里有水酒一杯，壮君之志。唉，此事此际，还有何心情饮酒呢？
样啊爷爷，哎呀啊我，爷爷啊我，南望边兵城，北见兵来救，只怕分啊我，最未休，还苦念老哥母停留。保卫老安州。